系统还是恢复隐形状态，太高调容易惹麻烦。遵命，族主。有问题随时召唤我。好小子，你成了！如今你便是修仙界唯一的双宗圣地。还要多亏前辈的付出与指导。小子，你记住，一念成神，一念成魔，修行在心不在体。你最终要战胜的是自己的心魔。灵尊前辈的教诲，叶晨会谨记在心。本尊心愿已了，未来的修仙界就交给你们这些小辈自己去闯吧。恭送前辈。师尊，我马上就会回到你的身边。看来那位奇怪的前辈还算信守诺言。叶晨，一切平安。下面我便要安心应对仙门比武大会，只要魔族人敢倾巢而出，我必连同各宗精英将他们一网打尽。你确认这就是后日比武大会的会场？林护法放心，这里可是我带着各宗尊主一起定下的场地，不会出错。做得不错，气尊放心，魔尊重生归来，整个修仙界都会以你气宗为尊，而你杨虎更是会成为修仙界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唯一帝尊。谢林护法美言，谢魔尊提醒。福临这一步，比武大会之日，便是魔尊重临世间之时。感谢各位道友的积极参与，本届仙门比武大会规模前所未有，真叫老夫见识到了何为正道之光。老胡子，说话就该敞亮点。道友们之所以来得这么急，还不是为了剑宗手里那上古传下来的镇派秘宝？剑尊，还不快将奖励拿出来，给大家瞧一瞧。何必如此着急？如此秘宝，自然是要等最终决赛时再拿出来。哼，大家伙就是冲着宝贝才来的，不给看算怎么回事？不会是剑宗根本没这九玄鼎吧？是啊，还请剑尊亮出宝贝，给大家见识一下，不然我们哪里有动物去比武啊？请剑尊亮宝！比武重地，休得喧哗。竟让这么一个小丫头片子随便威压教训，真让人不爽。等老子也修成大帝，定要将你狠狠踩在脚下。既然大家想看，本尊这就请出我剑宗镇派至宝上古神器九玄鼎。真是九玄鼎，不愧是神器，天道九雷剑都没把它劈碎。我今天一定要为魔尊夺下此铁。不愧是上古神器，那个小丫头片子能修成大帝，定是见了九玄鼎的功劳。老子一定要把这等神器抢到手。按计划行事。该我们上场了。不愧是上古神器，威力非凡。难得剑尊愿意为了天下苍生献出此鼎当获胜奖品，相信各派精英定会全力以赴。下面比武大会正式开始。本届比武大会规则十分简单，那就是1对1的车轮挑战赛，最后站在擂台上的道友就是本届比武大会的获胜者。届时不仅可获得九玄鼎这等上古秘宝，还可执掌修仙界未来10年的话语权，请各位全力以赴。谁愿第一个上台来比试？剑宗弟子请战，魔宗弟子请战。福灵阵启动。九玄鼎我拿定了，仙宗人更是一个都别想跑。哈哈哈哈哈！有谁要来挑战我？我气宗弟子愿意一试。
我气宗弟子好样的！还有要和我对打的吗？好，在下一介散修前来领教。这人虽然表面上声称是气宗弟子，但所用功法甚是奇怪，似乎总是带着一股邪异的气息。是魔剑，这人莫非是魔族的奸细？还有谁？一起上吧！没错，这人绝对是魔族奸细。不愧是我气宗的优秀弟子，看来这圣者之位和优胜奖励都要归我气宗所有了。气宗弟子与魔族勾连，炎虎作为气尊，是否也已背叛先祖？糟了，若是连气尊都成了魔族的走狗，今日这局面恐怕会脱离我的掌控，甚至修仙界都可能陷入危机。不行，哪怕冠上女大欺小的骂名，我也得亲自下场，阻止这气宗叛徒。这等修仙界的大会，没有灵宗到场，怎么算数？灵宗都消失几十年了，你个毛头小子，从哪儿蹦出来的？还敢自称灵宗？哼，小兰，给气尊喷个火，让他瞧瞧咱们灵宗的派头。灵宗御灵术天下皆知，这双头蓝凤乃是神兽，非灵宗不能驾驭。这番展示下来，气尊应该信了吧？在下代表灵宗出战，挑战一下这位气宗弟子。妖火，这小子实力难测，哪来的这号人物？灵护法，我也不知道这小子的来历，还需你亲自试试他的深浅，千万别让他坏了我们的大计划。哼！宿主，这个假扮气宗弟子的人就是您的宿敌林玄烨，快趁这个机会打了他，可以兑换1000积分，外加一个密室神器天道珠。前世假扮我屠杀太虚仙宗，这一世扮不成我，就装成气宗的人，故技重施，看我怎么揭穿他的真面目。虽不知道这灵宗弟子是真是假，但多亏他的出现，才打破了魔族奸细的诡计。今日变故多发，我先静观其变，有把握再出击。这纯阳的金光掌法怎么有点熟悉？好像在哪儿见过。这灵宗弟子用的竟是混沌九阳神功，他难道是叶晨？哼！林玄烨，真是好久不见。你今日是特意来送死的吗？叶晨，又是你这个阴魂不散的疯子！吃我一剑！大胆小子，敢对我气宗弟子下杀手！这位灵宗道友，比武大会向来点到为止，绝不伤及同道性命。你的手段如此狠厉，甚是不妥。唉，好，我尊重大会规则，暂时收手。这场比试是我灵宗赢了吧？若本尊没看错，灵宗小友，你刚刚所使用的功法，似乎向剑宗传承。这个嘛，在下曾探到某位剑宗前辈的修炼宝地，获得了前辈的指点和赐宝。这不可能！修仙界从未出过双宗同修之人。雪梨，这不是你们剑宗在开玩笑吧？既然这位灵宗道友的身份引得大家如此怀疑，我身为剑尊，就来替大家辨别下道友究竟是敌是友。师宗完全没有实力啊！哼，看来真的只想试探我的身份。师尊今日所作所为，都是为了引出魔教，我必须主动暗示他，我们才好暗中配合，齐力退敌。果然是叶晨，他故意释放混沌九阳神功，就是为了告诉我他的身份。
不愧是灵剑双修的大能高手，高手过招，方寸之间便知高低。这位灵宗道友修为高深，实力恐怕不在雪梨之下。剑尊，你可是大帝修为，按你的说法，难道这位道友也是灵宗大帝？我听师祖说过，当年的大战，灵宗帝尊阵亡数量最多，直接导致灵宗避世多年，休养生息。如今灵宗大帝横空出世，这可是我们修仙界的大事。该死！这人若真是灵宗大帝，恐怕我与魔族人的谋划就要泡汤了。既然剑尊已帮忙验明我的身份，我与气宗弟子的这场比试，应当算我赢了吧？自然是灵宗道友获胜，只是你之后比武一定要记得点到为止。既然比武已经结束，我和这位道友还有些恩怨旧账，应该好好算一算了。这名气宗弟子竟是位隐藏高人，灵宗大帝的这一剑，怕是本尊都难挡分毫。气尊，你这名弟子究竟怎么回事？这我也不太清楚。看来叶晨也察觉到气宗与魔族沆瀣一气，这才大胆对这名气宗弟子出手。叶晨，这是你逼我的！魔尊座下护法林玄烨在此，若想活命，便乖乖交出九玄鼎。林玄烨，果然是你这个魔族妖孽在搞鬼！有本女弟在，你休想抢走我剑宗的镇宗之宝！竟有魔族混入了我仙宗的比武大会，众道友立即警戒！台下服宗弟子听令，同心协力，快击杀魔族妖孽！你们当本护法是孤军奋战吗？台下众多的仙族弟子中，亦有我魔族的拥护者，出来吧，魔尊虔诚的仆人们！到你们献上忠诚的时刻了。你们这些仙族的败类！杨虎，你好歹是堂堂气尊，竟然也背叛了仙族，甘愿当魔尊的走狗，简直是我仙族之耻！你们这些天赋奇绝的气运之子懂什么？靠我这平常天赋，就算天道让我多活500年，我都无法登上大帝之境，但魔尊却赐予我神力，将我俗子的肉体加以改造，让我100年间也可实现登顶大帝的夙愿。都是修炼，我又何必局限于仙魔之分？今日我便要助力魔尊重临天下，我要靠着他成为执掌仙宗的第一帝尊。杨虎，你这叛徒，休要猖狂！气宗弟子，过来与我一同杀了剑尊，夺走九玄鼎！好！不好，师尊有危险！看我的御灵术！怎么回事啊？我的身体怎么不听使唤了？福尊、药尊，你们没事吧？剑尊，我们受伤不重，尚可自保。你快去主持大局，带众道友反击魔族的进攻。是啊，雪梨妹妹不用担心我们。我药宗虽然武力有限，但治疗和辅助作战却是一把好手。照顾伤人的事就交给我了。好，一切拜托二位了。李护法，我气宗的魔化弟子实力不济，被那云血离那丫头几剑都打倒了。再这么下去，魔族就成弱势了。你快想想办法呀！气尊不要急，我这就将魔尊残魂的力量分给大家，强化魔功。正所谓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，当个邪修就是爽，源源不断的力量说有就有。来这儿了，就去帮我杀掉那个麻烦小子叶晨。狂妄的小子，拿命来！
那把金剑，我一直觉得眼熟，现在看来，那似乎是某位剑帝的契约神武。既这把神武落到了你手里，就说明剑帝那老家伙早就死透了。真没想到，我当年的偷袭竟然成功了。杨虎，杨虎，你说什么？剑帝是因你偷袭而死？杨虎，你说什么？剑帝是因你偷袭而死？当然，当年我只是气宗的一个外门小弟子，一心刻苦练功，却因剑帝的一句不要浪费时间，你的天赋不在此处，别让我遭到同门耻笑，从外门弟子降为了洒扫仆役，辛劳委屈多年。真是站着说话不腰疼，我呸！后来没多久，我得到了魔族人的青睐，我可以帮你成为魔族的内应，会给你想要的。直到仙门大战时，我等到剑帝重伤的机会，才成功偷袭了他。原来剑帝到死都在惦记的仇家就是你。已为宿主解锁剑帝仇敌的支线任务，成功击杀仇敌杨虎，将获得800复仇积分，解锁系统商店，换取各种天材地宝供宿主使用。好，今日咱们就新仇旧账一起算，剑阵开！剑帝，小人杨虎赐你万箭穿心之苦，也为剑帝在天之灵。我不想输。哼，真是个没用的废物，连叶晨的一招都挡不住。那帮仙族的废物叛徒也是一样，一个中用的都没有，最后还是得靠我们魔族最勇猛的魔将。这是什么？魔将到了，生死角逐的时刻了，都给我出来护战！东西干什么？魔族人果然上钩了。剑宗弟子听令，用雷暴符迎敌。是。世子，干得漂亮！青明子，我要定雷暴符，有多少买多少。原来剑尊买符是为了这种保命时刻，真是有先见之明。青明子，你也别闲着，把看家的本领都使出来，让这帮子魔物有来无回。死！上次你们魔族便是为了九玄鼎大动干戈，我就知道说以九玄鼎为幌子，便可让你们这些魔族爪牙倾巢而出。既然你这么想要，九玄鼎给你也无妨。你这个死女人，你个耍本护法！耍你又如何？九玄鼎已经损坏，你那一心想复活的魔头主子再无复活可能。本尊魔化多时，就是为了今日能将你们这些魔物一举铲除。一起上，今日绝不能让他逃跑。没问题。恭喜宿主成功击杀宿敌林玄烨，复仇积分1000分已经到账，额外奖励灭世神器天道珠已经发放。师尊，我们成功了！他为何突然叫我师尊？这一世，我明明没有收他为徒啊！天道珠发放。怎么回事？这林玄烨究竟有何护身法宝？我们2人合力都杀不死他。只怕这已经不是林玄烨了。什么？不是林玄烨？难道是？真是一群蠢货！枉费本尊浪费了这么多的法力，还是被2个小辈耍得团团转。那声音，老道我死都不会忘记。魔宗重生了！
那就一起毁灭吧！你这个疯子！不能让前世的悲剧再重演！一起上！两个不知死活的小东西，本尊一己之力战胜你们师祖的联合攻击时，怕是你们两个还没出生呢！珍惜！不好，大家有危险！师尊小心！有趣，你这个小辈竟然是界灵双修的天才，想必你还不清楚，本尊可是灵宗的半个老祖。哇！哈哈哈！简直是以卵击石，人力有限，但魔功却是有人源源不断的供给呢。我来助你。我们掉入魔族的陷阱了，整个会场事先便被布置了符灵阵，阵法之内的活物都会被转化为攻魔尊驱使的魔力，是死方休。小子，你知道的倒不少，本尊就来看看那人的功力还能坚持多久。必须切断本尊的控制，否则我和师傅的处境会越发艰难。下面的些族同道更会遭受灭顶之灾，怎么办？快想想怎么办！宿主，你忘了系统商店的新功能了吗？成功复仇炎虎和灵玄液已经积累了1800积分，可以兑换需要的法宝解决困局。对啊，我怎么把商店给忘了？系统，快说说有什么法宝可用？破阵针蕴含上古破阵之力，可强行撕裂阵法禁制，对符灵阵此类困杀型阵法有奇效。使用时需配合阴阳之力共同运转。立即兑换破阵杵！师尊，这是破阵杵，快用它直攻斩断仙族道友与魔尊之间的魔力连接。好，你撑住，我去就会。各宗门的道友们，列阵防御！还请药尊为众道友疗伤。是蝼蚁还敢反抗本尊？今日你们注定都是本尊重生的养料，一个都别想跑！够！力量还远远不够！将你们的力量都献给本尊！你这个疯子，竟然连自己的手下都不放过！尊气是天道，这世间万物都该为本尊驱使，而本尊还想留你们一命，做成傀儡使唤。然你们不知好歹，竟让这献灵阵将你们的灵肉一同炼化，供给本帝重塑肉身。大家撑住，千万不能松懈，否则我们性命难保。不好，献灵阵一旦成型，我们所有人都会被瞬间陷解，绝不能让魔尊完成结阵，万劫归宗！小气，休想挡得住本尊！叶晨，接破阵杵！我破！虽有神器在手，却学艺不精，发挥不出破阵杵真正的威力，只是天助我也！本尊的献灵阵即将大成，待我吸干你们这些仙族的功力，以后天上地下再无人能阻碍本尊。对了，系统说过，需以阴阳之力共同配合，才能发挥破魔杵最大的威力。师尊，我需要你的冰心咒支援。天地玄黄，宇宙洪荒，一物冰心，冻结八荒，去！天地无极，乾坤剑法，破！本尊不会就这么输。
父尊，我们赢了！是啊，这一仗我们仙族胜了！哇！前世今生，我与你之间的仇怨，今日总算是了结了。叶晨，你也重生了是不是？你什么时候察觉的？生死关头，你一直在叫我师尊，今世故并未收你为徒。联想到我是重生之人，自然也就能推测出你也重生了。既然林玄烨是魔族人，想必前世带魔尊屠杀仙宗的叶晨，也是他伪装的吧？前世林玄烨靠骗取你的同情心进入仙宗，他先是离间你我二人，后取得九玄鼎将魔尊复活，变成我的模样，带着魔族屠杀了太虚仙宗上下。真没想到，前世我们都被这个畜生玩弄于股掌之间。我记得当时你已不在仙宗，你应当逃过了一劫，为何你也会重生？前世我刚突破大地之间，本想回去给你报喜，却发现玄宗上下已被灭门，你也被杀。我愤怒之下，孤身闯入魔域，最终以灭世神器天道珠与魔道同归于尽。你这个傻瓜！能换来与你重活一次的机会，当个傻瓜又如何？这一世，我会拼尽一切，绝不让你和仙宗再出事。真没想到，剑宗的一位洒扫仆人，如今会成长为灵剑双修的帝尊，还一举击败了魔尊，挽救了整个修仙界。要赞没有赞了，我只是侥幸得到灵尊的指点。叶小兄弟不必自谦，如今修仙界实力单薄，有你这样的双宗帝尊在，是我们的幸运。今日我们虽然重挫了魔尊，但各宗门均是元气大伤，只怕魔族再度侵袭时，修仙界就真要迎来灭顶之灾了。魔尊今日只是残魂之力，便已有翻天覆地之能，接下来他一定会想尽办法重塑肉身。若真让他得逞，届时整个修仙界都将不复存在，必须采取行动阻止他。放心，这一世我们都在，一定有办法扭转乾坤。魔尊此番逃走，定会不计一切代价积蓄力量，修仙界精英皆负重伤。只有我与师尊两个大帝勉强维持，得尽快想个应对的办法呀。系统，你有没有什么好建议？回宿主，经过系统判定，目前有3种方案可供参考。方案1，与魔尊合台，拖延战局，为修仙界争取养精蓄锐的时间。这不可能，魔尊如今明显占据上风，他不可能会放过灭掉各大宗门的机会。方案2，灵宗功法的双修之术，可让修炼者2倍、3倍的增长战力。通过与人双修，短时间内尽快缩短与魔尊的实力差距。这个我得先征求下对方建议，暂时跳过。说第3个。第3个方案嘛，宿主很熟，就是引爆灭世神器天道珠，与魔道同归于尽。灭世？如今我在乎的人和事都还安然无恙，我还有灭世的勇气吗？叶晨，睡了吗？剑尊，这么晚了，有什么事吗？你别住这个房间了，带上被褥跟我来。难道他今夜是想和我？他的房间就要到了，2世了，这个机会我总算等来了。今后你就睡这间客房。就这？你先安置吧，有需要再喊我。以我们的关系，住隔壁不合适吧？是为师考虑不周了。等重新行过拜师礼后，为师再划出个院子给你。谁说我要和你当师徒？叶晨，你在胡说什么？我说，这一世我不想当你徒弟了。我知道，是为师不好，我误会你这么久，让你受尽了委屈和凌辱。你讨厌我这个师尊也是应该的。我不是说这个。叶晨，你说吧。只要你能原谅我这个不靠谱的师尊，只要你能给我一次重当你师尊的机会，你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。真的做什么都愿意。有件事我想做很久了。可不要发抖！
马步要扎得稳一些。还有1个时辰，给我好好挺住。2世了，这就是你最想做的事？哼，当然啊，被你教育了2世，我一直都想尝尝教育别人的滋味。说你真不愿留在太虚仙宗当我的徒弟也罢，只要你能开心，即便你日后转投灵宗去做灵尊，我也会远远的照顾你一世。云雪梨，你这女人简直就是木头脑袋！灵宗有自己的灵尊，我充其量就是挂名长老，与上一任灵尊达成交易，接受他的恩惠，帮他护卫灵宗安全。这么说，你不会弃剑宗而去？那还要看你表现，看你云雪梨会给我一个什么身份。剑宗大弟子，未来剑尊的接班人位置你都不想要，我还有什么身份能够给你？还有你云雪梨的夫君，太虚仙宗入赘女婿的身份啊！我已经想好了，这一世我叶晨要娶云雪梨为妻，生死相护，绝不食言。话我已经说完了，要不要嫁，你自己慢慢考虑。我先去睡了。聚魂木的灵力都已散尽，不够，尊需要的力量还远远不够。尊上，您的魂灵长时间没有合适的肉身依附，会越来越虚弱的。小的这就去给您找些灵力强大的神兽来进补一下。蠢货，再强大的神兽也不够本尊消耗。我需要肉身，这世间独一无二，能容纳得下本尊魂灵的肉身。对呀，本尊何苦费尽心思重塑肉身？本尊身负御灵术，我还可以找别人的顶级肉身来用啊！比武大会上那个坏事的小子，好像叫叶晨，世间罕有的混沌九阳神体，有他这副肉体在，何愁本尊神魂无所依附？若是能夺来那副得天独厚的肉体，日后本尊不仅可以纵横天地，无人可挡，更可修成永生不死的不灭灵王。今日开始，给本尊狠狠地屠杀仙门众人，告诉他们，只要交出叶晨，本尊便给他们议和的机会。本尊要让那小子被众叛亲离，神魂寸断。是。哼，搞什么啊？躲我是吧？在下有事情想求问剑尊。剑尊还想躲我多久？剑尊救命！谁把你伤成这样的？是魔族爪牙，他们在到处抓捕落单的仙宗弟子，他们放弟子回来传。告诉各大仙宗，想要休战，就拿叶晨来换，尊就杀光修仙界所有宗门子弟。这个杀千刀的魔头，我云雪梨绝不妥协，也要让他尝遍这世间的锥心之痛。如今能与这魔头抗衡的只有你我二人，他是想借仙宗弟子的性命要挟我，逼我现身将我除掉，而后便可毫无忌惮地将修仙界化作炼狱。你知道就好，我们绝不能动摇，不能让这魔头的诡计成功。好，我听你的。叶师兄救我！我不想死！叶晨，你冷静点，他已经没救了！救命！叶晨，为什么死的不是你？真是他呀！就是他！魔尊明明说了，只要交出叶晨，我们都能活命。为什么不是他去死啊？明明该死的人就只有他一个。
药宗、符宗还有很多散修，因为他大家都死了，现在进了修仙者，通通遭到虐杀。因为他大家都死了，为什么死的不是你？为什么不是他去死啊？该死的人就只有他一个。就是他，干不过李教，休想自降师尊，他就是师门之耻，真让人恶心。这种下作之人就不配进入太虚仙宗，这样的人就不配为人，就该受九雷轰顶。什么死的不是你？药宗、符宗还有很多散修，因为他大家都死了。该死的人就只有他一个。2世岁月，我以为自己做了很多，却还是得到众叛亲离的下场。终究是我错了。我不准你胡思乱想，前世也好，今生也罢，修仙界都要感谢叶晨这个人的存在。我不允许任何人再伤害你。前世今生，我都败在魔族蛊惑人心的下作手段上。你没有败，你说过这一世我们在一起，太虚仙宗还在，你我也在，我们定可以扭转乾坤。你说的对，我们活了2世，一定有办法解决眼前的困局。剑尊、叶师兄，药尊、符尊带着一群人到前殿，想要见剑尊和叶师兄。既然避无可避，我们便正面硬刚。好，我陪你硬刚。想必叶小兄弟和剑尊已经听闻最近修仙界发生的大事了，不知二位有何感想？我药宗上下损失弟子15名，符宗损失弟子20名。气宗自阳虎叛变被诛后，便群龙无首，损失最为惨重，将近40弟子折损，还有20弟子在我药宗七情谷内接受治疗。二位前辈说是来逼我献出叶晨，我云雪梨现在便可告诉两位，绝无可能。魔尊以无辜弟子的性命相要挟，想要我们献出修仙界的一位大帝。我云雪梨试问二位，若没有叶晨，你们能挺过比武大会活到现在吗？各大仙宗弟子能如今还活蹦乱跳的在这指责叶晨吗？我云雪梨以剑尊之身在此立誓，我太虚仙宗绝不会屈服魔尊的淫威。我云雪梨会亲自为死去的剑宗弟子报仇雪恨。你个无礼的后辈，在你眼里，我和药尊便是如此不明事理的人吗？两位今天不是来问罪叶晨，给各宗门的弟子讨个公道吗？我们两个年长你100岁，怎会不懂魔尊这种操弄人心的下三滥手段？我们是借机来给你们送宝贝支援的，顺便告诉你们，叶晨乃双宗帝尊之身，是我们击败魔尊最后的希望。无论如何，我们都不能把他交出去。我们今日俨然耳目的过来，就是想与你二人商讨一下，接下来到底该如何行事。叶晨在此感谢二位的信任，我定会全力以赴，不辜负二位的期待。叶兄弟，客套话就不要多说了，你们还是快讲讲，可有什么应对的良策？是啊，总不能就这么放任弟子被魔族人虐杀吧？不瞒二位，我最近一直在思考一个问题：魔尊为什么一定要我？那日共同抗击他的，不仅是我一个大帝，还有我们家剑尊这个大美人呢。他但凡眼睛没瞎，都不该只想除掉我一个糙汉啊！你个没良心的！我在这掏心掏肺的帮你，你还想把我也送去让魔尊杀？哎呀，我的剑尊大人，我错了，我只是在推测魔尊的行事意图。话糙理不糙，叶兄弟的思考方向很有道理。难道魔尊是图谋叶兄弟身上的什么东西？我也在纳闷，我身上究竟有什么特别之处，能让一个呼风唤雨的魔尊这么费尽心机？你最特别的便是混沌九阳神体，目前修仙界可是独一份。不过魔尊一个大男人，要你这纯阳体有什么用？我知道魔尊为什么指名要叶晨了。还请药尊为我指点迷津。魔尊当年未入魔道时，曾与我药宗师祖一同研究过一种人兽融合的禁术。通过这种禁术，没有天赋的肉体凡胎也可获得修炼天赋，但其伴有巨大代价。融合之人会慢慢失去理智，最终沦落成了一头嗜血成性的野兽。我药宗师祖发现，若以灵宗功法稳定神魂，再以纯阳神功稳固肉身，可以压制禁术反噬。
这便是如今魔道功法的由来。而你叶晨，你乃世间罕有的混沌九阳神体，你这副躯壳正是魔尊魂灵栖息的完美容器，甚至还可以令他进一步修炼成不死不灭的灵王圣体。怪不得魔尊指名要叶晨，既然知晓了其中缘由，我们更不能交出他，让魔尊的奸计得逞。不错，接下来我们要全力维护好叶晨的安全，甚至还可令他进一步修炼成不死不灭的灵王圣体，不能给魔尊一丝机会。不，你们要装作不知道魔尊的诡计，将我交出，令我众叛亲离，争取和谈机会。你在胡说什么？我们绝不会牺牲你，去换得虚无的和谈机会。魔尊阴险诡诈，消除你他未必会守约，我们最终也是难逃一死。是啊，叶小友，这可不是逞英雄的时候，你的安危关系我们整个修仙界的存亡。各位冷静分析一下眼前状况，魔尊那边步步紧逼，仙宗有战力的精英弟子损失惨重，正需要休养治疗，交出我换取一时的喘息机会，才能积蓄战力，为之后的仙魔大战搏出生机。那你怎么办？我好歹是个双宗同修的大帝之身，你们修为皆在我之下，即便按照魔尊要求交出我，若我不从，到处逃逸，魔尊又能奈我何？你是想转移魔尊注意力，让魔尊集中力量只抓你一人，没空再找各宗弟子的麻烦。还是剑尊知我心意，如此一来，既能保全各宗，我还可拖住魔尊，为大家争取更多备战时机。唉，这确实是最好的办法，只是苦了叶小友，要时刻承受魔族的追杀。各位放心，我可是灵剑双修的大帝，处理那些魔族喽啰不在话下。既如此，我也赞同叶晨的计策。雪梨，你呢？好，就这么办。剑尊知识深明大义，择日不如撞日。今天两位大张旗鼓来到剑宗讨公道，还麻烦二位配合剑尊，现在就下令将我赶出仙门。你这个祸害，赶紧滚出仙宗！你们竟然要拿我一个人换和谈，少天真了！魔尊绝不是守信之人，日后定会再卷土重来，到时你们一个都跑不了。哼，那就不需要你操心了，只要将你献给魔尊，自然能平息魔族的怒火。我记住你们了，就算是化作厉鬼，我叶晨都不会忘了今日的耻辱。剑尊，你还有何指教？没什么指教，我要跟你一起离开。什么？啊，不是说好了只是演戏吗？我没事啊，你不必担心。之前你问我要不要嫁你，今天我可以给你答案了，我愿意嫁你，八荒四野，以后我陪你一起。好，以后我们一起。叶晨已众叛亲离，被仙宗驱逐，我得赶紧通知魔尊这个好消息。禀告尊上，叶晨已被仙门驱逐，尊上的计策成功了。真的？消息从何得来？是属下亲眼所见，绝对没问题。那叶晨甚至还扬言，化作厉鬼也不会忘记今日所受的耻辱。200多年了，仙宗的那帮蠢货还是没有长进，逼走了叶晨，他们还凭什么和本尊斗？老头，从今天开始，不必再去抓仙门喽啰了，本尊要你亲自带着魔将，尽快把叶晨给我抓回来。尊上，叶晨不是孤身一人，他还带走了剑尊当帮手，2位大帝，小的们不是对手啊！哼！带上这个法器，这里面凝结了本尊的精魂之力，能够暂时困住叶晨，还可召唤本尊降临。属下领命，这就立刻启程追捕叶晨。叶晨，这一次看你如何逃出本王的手掌心！叶晨，别跑了，你已经被我们包围了！
不愧是魔尊赏赐的法器，这么轻松就抓到你小子了，这下我可立大功了。分身符咒，叶晨，你敢耍老子？福尊若是知道你这么挥霍他给的分身符，一定会气得对你吹胡子瞪眼睛。嗨，我这也是为了大局着想，我们的行踪不能暴露，拖的时间越久，对仙族就越有利。魔族，现在肯定很头大。我们特意绕了一圈修仙界，只怕到处都能发现你的分身。就算他们魔将再多，一时之间也很难分辨出哪个是你的真身。但愿计划顺利，走吧，我们现在该去干正事了。这世间竟然会有如此奇妙的仙境，你是怎么找到的？我也是偶然间发现的。这里就是灵宗秘境，这个蛇尾女娲就是下一任灵尊，世间唯一的圣灵体。真想不到，当年强大到令其他仙宗最为忌惮的灵宗，如今竟孱弱到只能避世而活。我也答应了前任灵尊临终要求，在这次仙魔大战中击败魔尊，让灵宗和修仙界不再受难。叶晨，不要给自己那么大压力，这么艰巨的任务，仅靠你一人又如何能完成？让我们大家一起帮你。灵尊曾与我说过，这世间最高深的功法不在修身，而在修心。还记得比武大会上，没有肉身的魔尊，单靠残魂之力，便能制造出毁天灭地的威力。想要对抗这么强大的魂灵之力，我必须参悟修心之法，再度突破修为上限。小女娃，你带我们来的是哪里？此处是灵宗的藏经殿，女娲特地带我们前来，定是其中还藏着能帮我们解决难题的办法。这海量的秘籍查找起来可是够花费时间的，加油干起来吧！抓紧时间，我们一起行动。禀告尊上，这叶晨太狡猾，他在修仙界各处都释放了分身，小的们实在分不清真假。废物！既然这小子敢挑衅本尊，本尊便让他瞧瞧惹怒魔族的代价。各仙宗弟子听命，立即结成护山大阵，抵御魔尊黑雾的袭击。魔尊定是发现了叶晨的脱身之法，叶晨他们不会被抓到了吧？魔尊这是无能狂怒，正说明了他根本没能抓住叶小友和仙尊。放心，我们只需按计划好好护卫住仙宗弟子即可。魔尊如此毫无顾忌地吸食生灵万物，只怕很快便会脱离人性，完全兽化。到时便不是仙魔两族的战斗，整个世界都会迎来灭世之灾。唉，尽人事听天命，眼下我们只能相信叶晨和雪梨。愿天道保佑，他们二人能够平安归来，成功守护修仙界。叶晨，你那边有线索吗？这封写阵记载了上古时期的一种封印技术，其核心是要以10位帝尊级别的修为功力为阵眼，启动后诛魔灭邪。若邪祟力量过强，则至少可困其数百年。期间仍需10位帝尊不断加强阵法，才能令邪祟不得出。这不就是200年前仙魔大战上的情景吗？原来当时便是用了这封邪阵法困住魔尊，后面因仙族大地凋零，阵法没有被加强，这才令魔族突围而出。奇怪，这书似乎还有秘密。
原来风邪阵还有一段，若是在风邪阵上叠加献祭阵，以实地现身之力，可与邪祟形神同灭。原来这才是诛杀魔尊的终极之法。叶晨，我找到了灵宗的修行秘法，肯定能帮你突破瓶颈。好，给，快拿去好好参悟。雪梨，抱歉，没法给你一场盛大的成心宴。没关系，等料理了魔尊这个大麻烦，我们还有一辈子的时间好好在一起。小女娃这是干什么去了？你这是要做什么？是叶晨吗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是小女娃在为我们举办婚礼。从今夜起，云雪梨便是我叶晨名正言顺的妻子。既然婚礼办完了，下面该做正事了吧？你这是做什么？当然是双修啊！那本心法秘籍上说，双修可以增益修行效果。眼下仙宗们危机重重，我们快抓紧时间。哎，好好好，老婆大人说什么都对。魔尊，这是做什么？你不是承诺，若我们交出叶晨，便可暂时和谈休战？哼，叶晨那狡猾的小子用分身符逃过了本尊的追捕，既然本尊抓不到他，就只能拿你们这帮仙宗人出气了。堂堂魔尊自己追不到人，便来为难我们，如此违约，不怕天道5连后顶吗？哈哈哈，这狗屁天道向来不公，本尊炼化了叶晨那小子，便可凌驾一切之上，为不灭灵王，天道日后也拦不住我。今日就看看，若我杀光仙宗人，叶晨那小子究竟会不会出现？住手！叶晨，你这缩头乌龟终于现身了！你魔族屠戮圣灵，毁我家园，我叶晨自然不能坐视不理。耍你的这些时日，我也找到斩杀你的办法。今日，我们就来一场生死决战。雪梨，组织好仙门众人，一同对抗魔族。仙族众人，今日已到存亡之际，为了守护我们的家园，为了护住我们的家园，雪梨请各位拿起武器，对抗魔族。守护家园，对抗魔族！你们这些实力不堪的仙族弱鸡，我是以卵击石罢了！小的们，准杀光他们！对手是我，叶晨，你很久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而且还有尸体的人还行，想伤魂灵之体的本尊，真是徒劳！你这邪恶的大魔头，放开我！你还真是让本尊惊喜不断。本以为你的混沌九阳神体已是天赐宝藏，没想到你竟是重生之人。你深藏堪比天道之力的复仇系统，这满天下都是本尊的仇人。你说若本尊操控这复仇系统，是不是毁天灭地，打个手指就能办到？无头，你放开系统娘！放开！本尊渴望了一辈子的天赋灵法，你一个毛头小子生来就有这种抢夺的机会，你以为本尊会放过？宿主，快启动防御系统！完了！你这混沌九阳神体跟复仇系统，一切的一切都正属于本尊。魔尊主人，复仇系统为您服务，请问您有何指示？让我夺取这具躯体的掌控权，
拉近外面那些仙族宿敌。正在为宿主执行指令，进度完成，倒计时开始，10、9。系统不要！雪莉小心！叶晨，不要被魔尊控制，你醒醒！怎么样，叶晨？看着本尊，而且是一样的手段杀死这个小美人，你是不是很不甘心呐？这魔头，放开雪梨！叶晨，不要挣扎了，只要你愿意放弃这具躯体，本尊便放了云雪梨。叶晨，还记得灵尊的话吗？修行不在身，而在心。雪梨，怎么回事？本女帝活了2世，怎么会让你这个魔族再掐死我？叶晨，你还要和我白头偕老？我不准你食言！赶紧给我醒来！这算什么功法？这叫来自老婆的怒火。你这种母胎单身，永远都不会懂。宿主，刚才我好像被黑了，好可怕！系统，快开启特级精神防御网。宿主，防御网已经展开。为了以防万一，系统还开启了防火墙、病毒查杀，现在绝不会被黑客入侵了。你们不过是短暂夺回主导权罢了。以本尊修炼了700年的神魂强度，要不了多久，我就能玩死你们2个，彻底掌控这具肉身。我自然知道，所以我准备了天道珠。又是灭世神器天道珠。尊在你的记忆里看到，上一世你众叛亲离，心灰意冷，这才有决心与世界同归于尽。这一世与挚爱的师尊同道，都还好好活着，你忍心让他们都给本尊陪葬？你说的很对，这一世我活得很幸福，哼，已经失去了与你同归于尽的决心，所以我准备换个方式跟你玩命。你竟然练会了风邪阵，这不可能！上次仙总集合了10个老家伙才启动的风邪阵，你一己之力怎么可能开启？10个仙族帝尊的修为也抵不住灭世神器的威力。我借了天道珠的灭世神力作为阵眼，别说启动阵法了，就算灭了你们整个魔族，都是绰绰有余。小子，你冷静！风邪阵一开，你自己作为阵眼也会被困其中。我们实在没必要两败俱伤。谁说我准备困住你了？我学的可是加强版风邪阵。我要让你魔族神魂俱灭，从这世上彻底消失。叶晨，叶尊主，我错了，我保证再也不敢有称霸天地之心，求求你放过我吧！如果道歉有用，我又何苦重生跟你复仇？娘子别晃了，你相公都快散架了。叶晨，你赢了。刚赢了一半。什么一半？剩下的另一半，我要去另一个世界完成。你胡说什么？我不准你去！娘子，你要好好活着，未来终有我们再见的一天。记得帮我完成召开灵宗的承诺。不要！这是你消失后的100年了。灵宗一切安好，女娃都长大了。雪梨姐姐，你快看，叶晨哥哥的雕像碎了！师尊，我回来了。镇压魔族这100年，真是苦了你，连头发都熬白了。没事儿，这白发对我来说是宝贵的功勋战绩。雪梨，我们再补办一场婚礼吧。这次我要亲自给各大宗门发喜帖，一定为你办一场最盛大的婚宴。好。
站住！耀宗重地，非请勿入。在下剑宗叶晨，来给耀尊送喜帖。剑尊可是修仙界第一貌美的女性，瞧起她的青年才俊，能让这修仙界排上3圈，怎么会突然要嫁这么个白发前辈？真不知道剑尊看上她什么了。你们不认识我？算了，不和你们计较，记得将喜帖交给耀尊，我还要给其他宗门送请帖。前辈慢走，前辈慢走。难道镇压魔族100年，本帅哥变老了这么多？剑宗长老放心，晚辈定会将喜帖交给父尊。你哪只眼睛看出来我是剑宗长老的？晚辈刚入父宗不久，还认人不齐全。难道爷爷您是剑宗的哪位尊主级大前辈？闭嘴！别再给我加倍了！哼，气死我了！这群新弟子真是一届不如一届，眼瞎就算了，连一句好话都不会说。店家，来壶清茶。老人家，您的清茶。你眼瞎呀？我才100来岁啊，修仙界长者多了去了，凭什么叫我老人家？客官息怒啊！小的见您满头白发，这才口误失言。客官您一点都不老，您的脸很帅。哼，白发竟然这么显老，可这是献祭阵法遗留下来的毛病，一般的无法膏恐怕也染不回来啊。听闻巫蛊巨雕再度害人，众修皆前去围剿，斩杀他可得赏钱，还能分内丹灵骨，此雕100年寿龄。巫蛊炼药可无法生发，价值不菲。可不嘛！据说啊，那巫蛊巨雕有上百年的寿龄，连骨头都是黑的。用此骨炼成的养发丹，可让白发变黑呀，可令秃头生发，能在人间卖出好多钱。二位道友，在下也对这妖兽很感兴趣，不知能否同行？这位前辈，等会儿你就站在我们2人身后支援就可。是啊，那畜生的功力可相当于圣魂界的修士大能，需要众人合力才能斩杀。二位道友顾好自己就行，我有法子自保。快跑！你不能让这畜生跑了！遇上一次珍贵的机会实在不易。这不是药宗守门的那2个女弟子吗？各位道友，快一起拉住链子！不错，齐心协力，这100年修仙界的后辈们倒是有些长进。不好，这畜生竟然留了一手！哼！哦，好久没动剑了。万剑归宗，去！那前辈竟然是剑灵双修的大帝，这种人物，整个修仙界的历史上只出现过1位，就是100年前拼尽一身修为，单开2道技术大阵，封印了魔族的叶晨叶帝尊。他居然是叶大帝！五谷到手，我这就回去换个帅死修仙界的发型。天哪，还是黑发的叶大帝最帅了，真是郎才女貌的一对，太养眼了。我记得某人说过，白发是战绩功勋来的。功绩哪有老婆重要？我要是不变帅点，老婆就该被别的青年才俊抢走了。叶晨，无论前世还是今生，我只认定你一个，我只认定你